净重1斤的散粉用不完怎么办？哈哈哈！小姐姐说她宝贝儿子把她口红烤化了。
这是一个小姐姐自己加了酒精和不知名液体修复失败的粉饼。
普辉吉修复香奈儿2016限量款眼影，这个修复难度已经超过了那个 TF4 色眼影了。